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8月5号，比特币目前价格仍未深度回落到，就像昨天我们视频提到的黄金位阶买点。去年带家人们在 20K 下方抄底的，我个人还是在满仓。如果要利用一些利润再开币本位的朋友，不然可以继续等。我们在 Discord 社群上面免费分享的这个交易信号，也是相对比较准确哦。回顾上一次 31K 的高位 ，Bitcoin go short sell high。可以做空在31,670美金，或者是31,200美金，一个是在6月，一个是在7月14号，到现在价格也没有突破这个高点。或者今天视频也来聊一下比特币月线的这个 ASO 情绪指标，下一个重要的买点我们要怎么来判断，或者是比特币在产量减半之前到底有没有可能涨到10万美金？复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或者有用我们邀请链接交易过的朋友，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上面也有更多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我们先来看一下昨天看到的这篇报道，也就是比特币矿工产量减半之前，价格必须要达到98000美金才会维持矿工当时的一个成本，因为产量减半之后，大家都知道挖出来的比特币会减少一半，所以既然连矿工的成本都进一步抬高到接近10万美金，那这个比特币在产量减半之前有没有可能完全涨到10万美金？我们再来观察一下，也就是这一张产量减半的图表，一直在跟朋友们讲，底部它有可能会提前产量减半时间1年左右。2023年这个位置现在价格是起来，或者是2019年的底部，2020年5月份产量减半也是提前1年，或者是2016年7月份产量减半，2015年的底部也是提前1年。那现在价格涨上来，也是一直跟朋友们讲，有可能是像这个区间，类似2019年它涨幅过大的情况下，它是走一个旗形，洗盘的幅度是相对比较深，包括这个疫情爆发的黑天鹅事件。有可能是不太像，或者是比较相似的一个位置，就是2015年的这个区间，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月线里面就是这个箱体，现在还是在这个箱体。我是相信在产量减半之前有跟大家讲过，至少要过这一个 48K 产量减半之前。因为我们可以回顾一下，比特币在历史上产量减半之前，这个 48K 它是一个 N 型的转折位，或者是这个位置18年的熊市，这个 N 型的转折位，它是在产量减半之前就过，后面是在产量减半的这个位置，也是减半之前已经是过了这一个高点。然后我们再观察一下2015年或者2016年的这一个位阶，它在产量减半之前就是这一根上涨，整理到位以后，这个位置上涨是突破了这个位置啊，所以就目前比特币的位阶，我个人是觉得它有可能还是在震荡。我是相信在产量减半之前，肯定会把这个 N 型的高位给它突破，或者是也不排除比特币有没有可能在产量减半之前，就类似那个新闻报道，取决于资金啊。如果连矿工的成本都来到10万美金附近，那我是觉得比特币价格完全有可能就是会有一些事件在驱动，或者是资金在驱动，价格会不会干到10万美金？然后我们来观察一下比特币月线里面的这个情绪指标，因为也是有一段时间没有给大家跟踪月线的指标，一个月可能跟踪个2-3次就够了。我们可以观察一下，现在也是有发现蓝色的这个值已经开始慢慢在穿过这个红色的值，我相信下个月这个指标肯定是要金叉。历史上它有几次金叉，我们可以观察一下2019年的这个位置，比特币第一波牛市这个位置走成一个金叉的结构，后面是很长一段时间这个指标是一直维持在就是多方情绪相对比较旺盛的一个结构。而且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在2015年到2016年的比特币当时的一个牛市也是一样，这个情绪指标蓝色的值穿过红色值上方有非常长的一段时间，就是整个多方的情绪一直在主导整个市场。所以就目前比特币当下的一个结构，我个人观点是情绪已经是慢慢在回稳，比特币目前的价格有可能就是在这个位置箱体震荡，有可能就是类似前面的几个熊市的结构，19年、18年的这个高位，这边黄色的一条线，它是有一个压力区，是不是在这种位置整理，或者是目前那个结构也是一样，聊了有一段时间，上面还有一大片的套牢盘，有可能这个位置还是在箱体震荡，或者是我们可以观察一下2015年的一个结构，
它进行到第一波牛市二浪整理的结构，是不是二浪的整理？我的判断有可能就是这个位置压力是非常的重，它整理到位以后，后面是突破了这边的一个区间，就是把这个 N 型的高位给它突破，而且它这个指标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历史上2012年有过一次金叉，2015年、2019年，它这个时间已经是隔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现在金叉的话，底部有买的，或者是不管哪一个位阶重新有利润继续闭本位开多的朋友，希望朋友们一定要给我抱住，因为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就是它在底部的位置，这两个指标如果是蓝色的值，类似2015年的空头熊市，蓝色的值死叉这个红色的值，它放到一定的开口幅度的位置，我们再配合其他的一些指标，比如说 KD 指标，在月线里面进入20下方。低点的位置有恐慌暴跌，该买就是要买，因为情绪指标多方的情绪在最弱的位置，或者是空方的情绪达到一个鼎盛的位置，指标如果是在20下方，随时都有可能会出现拐点。买点就是买在别人最恐慌的位置，恐慌的情绪达到鼎盛的位置，拐点随时可能确认。这个位置底部就是底部，或者是我们可以观察一下2019年也是一样，就是多方的情绪根本就没有买盘的情绪，空方的情绪这一条红色达到一定鼎盛的时期，这个指标 KD 如果是在20下方，你有看到暴跌随时都可以买，就算下方还有低点套牢，现货有套牢，最终起来的话可能会让你赚个盆满钵满。所以这个2022年我个人是觉得它这个情绪指标就是杀跌的情绪达到鼎盛，很多人还是觉得目前比特币要看空，但是技术图表告诉我们的答案就是这么明确，它在这一个 KD 20下方，而且它这个时间也是非常非常的长，3到4年，19年到这个2023年也好，也算是4年的时间，或者2015年这一个指标是在20下方的值，也是事隔4年。然后我们再来判断一下，就目前比特币价格进行到哪一个阶段，或者是下一阶段的买点，我们要怎么观察这一个情绪指标，或者是这个 KD 指标，要从月线里面怎么找出它下一步的买点。可以观察一下现在的阶段，就是它刚开始金叉，而且第一波涨幅只涨了1倍，而且顶部的情绪距离还是非常非常的远哦。可以观察一下历史上在2019年的第一波初步牛市跟2015年第一波的初步牛市，它这一个 KD 指标是不是从底部开始突破20上方，突破20上方，它后面在这个位置2015年是震荡了一段时间，继续往上攻，它这个 KD 指标也没有死叉，最终是在这一个位置连续2个月的大跌，把这个 KD 指标走成一个死叉的结构。那下一次重要的买点你就找这种非常恐慌的一些暴跌的位置，或者是下一步如果再进行第2次的金叉，我的观点是这一路上去，因为它是第2次金叉，一定要选择继续做多，或者像这种有低点的位置继续给我做多。然后2019年也是一样，就是这个位置金叉以后，月线有过一次死叉，这是疫情的黑天鹅事件。一路上去，你可以在这些位置继续给我选择找机会做多，因为第2次金叉的位置，相信有可能就是分流已经开启了。所以比特币目前的位阶，我个人观点是也不排除整理到位继续往上突破。现在这一个 K 值它是在80附近啊，也是不排除如果上去你要小心点，可能不能追，还有没有进一步洗盘，你去观察一下下一次有没有月线死叉的一些位置，有可能就是非常重要的下一次买点的位置。最后还是一样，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